医师好辣，介绍6位帅哥美女好辣医师团。疾病来袭，好恐慌！今天好辣医师团要告诉你，小小举动可能惹来致命的危机哦。好辣军团被哪些恐怖疾病缠上呢？值班小巫师夏雨桐，大家好，我是夏雨桐。光哥，我想要问你啊，平常会固定的去做健康检查吗？会，以前会每一年去到那个医院说你不用每一年来啊。后来他说你大概可以2年3年，现在大概3年1次吧。所以瓜哥算是模范生啊。平常像我们一般人不太会去就是固定做健康检查。你看我几岁了，我还不健康检查。对。但重点是因为通常大部分人会做到健康检查，可能是因为公司他可能会有安排一些简单的一些筛检。那我朋友就是因为公司安排的健检，知道说他自己得了血癌，而且他才大我。他都没有症状吗？他就是4岁。可是4岁，我们都觉得好像看不太出来有什么。我们就觉得好幸福，我们都睡不着。对啊，但是后来检查出来，他才意识到说，哦，难怪他那么容易，可能拿个枕头，拿一些轻的东西，他就会淤青。对，然后而且还大我大概5岁而已，所以就让我很紧张，我就也马上就去报名要去健检这样子。所以因为主持这个健康节目，慢慢学到医学了哈。对，我们这个要慢慢了解，大家一起来上课了。对。我们今天谈了9成5民众好担忧，越担心越容易罹患的疾病有哪些？第一个，我们看一下，闻癌色变，容易被忽略的癌症征兆。癌症危机讯号，你中了吗？第一，消化不良，下腹闷胀，反复泌尿道感染。第3，咳嗽持续到1、2个月。第4个，手掌皮肤发黑。第5，反复长针眼。这个我倒没有，因为我从来不偷看人家洗澡。没关系啦，会有人反复长针眼吗？这个太扯了吧！好，来，请公布一下，什么东西？你只有4没有？全部都有。针眼你也长吗？我很容易长针眼，我最高纪录1个月长3次。好可怕！看老公洗澡。你说像火气，它长个条啊，底加药。而且我自己会自己去挤它啊，就自己看自己耶，一定要自己挤啊。为什么？它就是青春痘啊。性组织炎怎么办？所以你要消毒啊，你随身要带针、酒精跟赖达。好勇敢哦！有人烧完挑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就是挑啊，你一挑它那个脓头出来了就没事啊。你看，像你是2跟5是吧？对，我2写得很小，因为我没有反复，但它一感染起来，哦不得了。就是女生大部分都曾经有过吧？对，太小了，对，很小很小的。应该说女生都曾经有尿道感染。因为尿道就很短，而且女生很喜欢憋尿。所以你是偶然，你们是反复啊？我们工作一忙起来憋尿就很容易感染。看这节目，很多人都觉得他全身都是病，因为瓜哥本身就是这个典范嘛，是不是？但实际上，因为这样要正面思考，因为瓜哥能看出很多小病，消化不良、下腹闷胀，结果他答案居然是卵巢癌这个会让很多人很震惊，说哇，那完蛋了，是每个你看在座5个里面有4个嘛，难道有4个卵巢癌吗？我估计1个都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绝大部分的这些症状确实是肠胃症状。教科书上，我们书上写卵巢癌的早期症状就是没有症状。其实这句话呢，20几年前我就一直怀疑说真的是这样吗？所以我那时候就找了300多个卵巢癌的病人来把它回推系统问他们说，你仔细再想想看，你被诊断成卵巢癌的前半年，或前1年，或前3个月，难道你真的什么症状都没有？他们说想不出来。后来跟他提了这些症状，他说哦有，下腹闷闷的、胀胀的。然后有些人说他以为他只是消化不良。他以为说女生不是常常都会闷烫啊，有时候还会排卵啊，本来就是这样子啊，所以都不当一回事。那么有一位45岁的女性呢，她就来门诊呢跟我说，肠胃科将要来找我的哈。那我说什么回事？她说我那个下腹就怪怪的，这样胀胀的、闷闷的，已经超过1个月多一点了哈。那我去看了肠胃科的医师看了3次了，那他也帮我做了胃镜，也做了肠镜超音波什么都做了。他发现觉得应该他那一部分是没问题，他劝我来妇产科看一下，他说整个都这么怪怪的，但是常常发生在左下腹。我说左下腹小心哦，现在大肠癌很多。他说医生大肠镜已经做过了好不好？我说那这样那了解。那好，那我们妇科看一下。我检查我说你左边卵巢稍微大一点点，他说多大？我说正常卵巢大概3公分左右，你现在大概可能4公分或者多一点点，超音波照一下，一照回来超音波上面写说左侧卵巢囊肿。但是他照完照片给我看说，但是有一个地方一个角落呢有一个凸起，我就说
难道这是卵巢癌的早期吗？哈，那结果呢，一看就说这样的你要开刀，他这样好了，我们用腹腔镜。我说如果你醒来哈，发现你肚子变成一个大伤口哈。你就不要太难过，因为表示是癌症嘛哈。那假如还是3个小伤口，那就是良性的，因为我们手术中有一种叫做冰冻切片嘛，病理切片，马上送化验，30分钟答案就出来了。就送化验答案出来说，哦，卵巢癌没错。那就看看其他地方全部都相当好，后来也都做完，像淋巴结什么都拿了，确定它是第1期 A 的卵巢癌。算起来运气很好啦，因为卵巢癌大部分都第3期以后才发现，所以卵巢癌到目前死亡率还是1半。那时候当年我提出这个报告的时候，就呼吁说，假使你经常的消化不良、下腹不适、下腹胀胀的，都已经1个月了，啊，这消化器都看不好。消化系医生也觉得说不对，我这个药应该要有效，为什么都这样子？那你不妨妇产科看一看。就像我常常也觉得我觉得你妇科没问题的，你不是感染，你也没肿瘤，你这个可能消化系问题占的机会很大。你说一段时间病人回来跟我说谢谢你，结果我是大肠癌。所以很多时候我们互相转接，就是因为那个领域刚好重叠。如果后方我们有时候还转给肾脏科，但是请大家不要紧张，不是说这2个症状呢通通都卵巢癌，没有这回事啊，占的还是很少的。像是因为我平常本身是模特，那妈妈在这方面也是就是有给我很多教育，因为她在50几岁的时候，然后有几个月，然后瞬间的经血量变得很大。然后就是会有下腹不适啊这样的症状，然后一开始就是也没有想太多，就想说哦可能就是要更年期了这样，结果后来呢去检查就发现是子宫颈癌的第1期。那发现的算早吗？对，算早，因为他其实在第3个月就是不正常之后就马上去检查了，很谨慎。对，那其实如果这个东西就是可能再拖久一点点，那就可能到第3、第4。所以他就跟我说，像一般的年轻女生啊，可能有时候会偶尔经期不顺，或者是经血量不稳定，那可能有时候就是觉得没有怎么样，但其实有时候就是小病就是不拖，然后到后面发现的时候就已经太晚。像因为他是很早发现，所以后来就是治疗半年就痊愈了。所以后来在这方面就是我们就会特别注意。你可以做的比你妈妈还要再更好一点，因为第1期子宫颈癌发现，我们已经认为不够早了。因为我们的子宫颈癌都可以在0期前发现，所以我们常常讲说一个人身上可能都有癌细胞，其实不能这样讲，是有异常的细胞啦，很多是还没有变成癌症，叫做非典型细胞。它已经被发现以后，你可以早点治疗，甚至连子宫也不用切除，甚至还可以继续生孩子。所以说现在的这一代应该可以做的还要再更好。而且国健局还有给付，所以它是免费的一个4大癌筛的检查，所以你可以请洽你的诊所或者是家医科或者是妇产科这一部分4大癌筛，国健局都有付那个免费的一个检查的一个情况，所以及早发现、及早治疗。对，那这边要跟大家讲叫反复性的泌尿道感染，你要小心有什么问题哦，叫膀胱癌。这里的重点在于反复。很多女孩子一辈子一定会有几次的泌尿道感染，但你会不会经常反复性的泌尿道？反复性的泌尿道感染，你就要去查那个原因了哈。有一个50几岁的一个女性患者来找我就是频尿，然后她最近觉得很累，然后就是有点轻微的发烧。她来的时候，她就知道洪医师我应该是泌尿道感染。为什么因为她说她泌尿道感染已经5年了。哇，太长了。对，大家泌尿道感染要吃抗生素，吃1到2个礼拜嘛。她5年前一次泌尿道感染完之后，就一直重复发生。那然后看过很多医师，也做过尿液培养，有培养出什么大肠杆菌，还有另外一只细菌，大概有2只。那药物也都有效啊。那可是它很奇怪，就是很多医师都说你是不是生活习惯不对，憋尿啊，不喝水啊，什么乒乓感染，就是老先生的那个什么，可他都没有，他都改善。他也说我吃益生菌，我吃那个所有的蔓越莓该种的，可是他还是一直重复感染，而且小便有时候就是浊的。我帮他看了一些所有检查，我看这就是泌尿道感染没错，可是问题在于为什么会重复发生？然后后来我们就做了膀胱镜，就发现在那个膀胱在尿道口附近有一颗4公分大的肿瘤，这个就是，而且那个肿瘤的那个表皮是凹凸不平的，有一些溃疡，所以细菌是寄生在那里面的。那他这几年来，这5年来一直是重复的感染，就治疗好之后，他可以把表皮的那些细菌杀掉，但是不久之后又开始产生出来，所以一直重。那后来泌尿外科把那个他的膀胱癌给把它切掉之后，就再也没有发生了。反复性的泌尿道感染，除了真的感染之后，还有一种是石头啦、结石跟结尾，那个占的很多啦。那癌症还是占比较少，不要大家过度恐慌，每个都以为得癌症。可是我们每次去办见面会，想学习医学常识很多。真的，我觉得就是正视自己的健康，其实很好。咳嗽持续1、2个月，结果最后竟然是
这个肺腺癌。对，我们是肿瘤治疗科，主要做放射治疗，所以我们科病人基本上都是有诊断出是有癌症的啦。对，可是关于肺腺癌还是要讲一下，因为它是10大癌症里面死亡率第1名的就是肺癌。对，我那天听人讲，我一直以为这个肺腺癌不是很严重的，他说这个癌很凶哎，很凶啊。对，而且现在在台湾哦，尤其是女生啊，80%的女生肺癌都是肺腺癌。大家觉得肺癌就跟抽烟相关嘛？可是台湾的肺腺癌有1半以上都不抽烟哦。但不是，那是厨房啊、PM2.5、空污啊那一些的，甚至是你比如说家人有啊，你小孩很容易也会有。基因上。对，基因多多少少也是有一些问题的。它最可怕的地方就是在于它一开始你什么事也不会有感觉的，因为你想一个肺里面一个0.5公分的肿瘤，你绝对不会有任何不舒服啊。一旦有痛，它就已经非常有可能已经很大颗啦，因为你已经在你肺部长到4、5公分，你开始咳嗽，靠近气管就，甚至有人会咳血了，那就比较严重了。谢谢大家对好辣医师们的支持，记得订阅医师好辣 YouTube 频道，还有按下铃铛收看最优质的内容哦。